姐姐，吃饭饭喝汤汤喽。娘，姐姐都不用筷子，她是不是疯了？别乌鸦嘴。姑娘，听说你喜欢的那个男人死了。是他没福气，是你们呐没那个缘分。我也不是老古董，我不计较你的过去，可是你也不能老想着他呀，这日子总得过，对不对？你别老想着他，日子总得过。老话说得好，官凭印，武凭山，女人凭的是男子汉。咱们女人呐，终究要靠个男人过日子，对不对？既然他没有那个福分，你也别老想着他，留下来帮帮我好不好？再说了，德胜虽然长得不好看，可是他有拼劲儿，他说了会上进就一定会。德胜，德胜，长相依，短相思兮无穷竭，两地相思口相思，不怕相思长。怎么跟他娘一样了？跟他娘一样，什么意思啊？哎，姐姐，他叫曲德归，他是我好兄弟，他可以陪你玩，你玩不玩啊？姐姐，德胜，你别嫌娘啰嗦，我看得出来你还恋着那姑娘。可娘要给你提个醒，咱们家可不能养一个疯子。你这次有本事带回来那么多钱，咱可以找珍珠给咱们说媒呀。大不了呀，咱们买个乡下的俏姑娘，你还怕找不着女人呢？说什么美？找什么乡下姑娘？我谁也不要，我就要她。你知道我在她身上花了多少心血，赌上多少运气啊？哼，人哪能那么说疯就疯？她无非就是受了一点刺激而已，弄不好啊，还是装的呢。我看不像，他是不是给关坏了？人呐，越关越走不出死胡同。那是因为他的心思不在我这儿，所以我才关他。这女人呐，要是做了夫妻，生了孩子，那心会不会就留在这儿了？啊，我的意思呀，是你们正式拜堂，做个夫妻，拿喜事这么一冲，他的疯病会不会就好了呢？不得恨，少要谢，快堂尽，杨柳带愁。心连通。
这是老坑的翡翠镯子，我送给你的。周鼎元已经死了，人死不能复生。以后啊，你跟着我，我会让你过上好日子的，你知道吗？你的心呢，一定要留在这儿。从现在开始，我就不管你了啊！你看，这窗子我都给你拆了啊。谁都别想安宁，再给我喝！